大家好，我是 AV 啦，今天呢就来到我最喜欢的城市台中。審計新村之前咧，呢度全部都是一些老宿舍嚟嘅，政府咧就將佢改建咗，之後咧就吸引了很多文青的鋪頭啊、coffee shop 嚟呢度開檔。另外假日的時候咧，呢度咧都有很多市集可以行下，所以咧中意文青啊、手作市集或者中意 coffee shop 的朋友咧嚟呢度咧就非常之適合啦。如果想平玩呢個地方咧，其實上網做少少功課就得噶啦。有一個叫台灣好玩卡嘅一個 pass， 買咗 package 之後咧就可以嚟呢度體驗。咁我今日咧就 book 咗去整皮。就整一个属于自己的锁匙圈，那我们现在走吧。这个字要面向自己，然后才是正面。嘿，啊，他就是照我说的，一个高一个低了，我死定了。好，我先把我需要的字都拿出来好了。T A I W， 好紧张哦，我拿对吗？不要失败，拜托啊！一二三，啊，没事，好开心哦。可是压力也好大，因为打坏了就坏了。成功，谢谢，谢谢店长，谢谢。知道我要拍嘢咧，所以特登揾咗一个人嚟同我介绍。这个花是我们的茉莉花茶，那糖的话我们是使用蜂蜜，下面的颜色是用蝶豆花的蓝色，然后上面的黄色是绿茶的黄色，这样子。那里面的那个花是？里面的花是那菊花跟茉莉花。它是一个套餐，它有搭一个食物，搭我们的珍奶松饼。珍奶松饼这个我在网路上有看到很多次，可是都没有试过。我点咗两个套餐，所以另外咧就系两个饮料加两个糖。本身呢个套餐咧净系送两个摊嘅啫，但因为我喺个橱窗度见到呢一个草莓摊都好似好吸引，所以我加咗钱买多咗一个摊。这个花塔的话，我们是用千层的塔皮，它吃起来的话是比较酥脆的口感，然后上面就是在装饰我们就是当季的水果这样子。现在是草莓季，所以一定要吃这个。它搭配的套餐的话是我们的鲜奶茶，那上面的话茶类有四种基底可以选，就是红茶、绿茶、清茶跟乌龙茶。我今朝因为知道要嚟食呢一间啦，所以我就冇食过早餐，甜品当正餐。好的，谢谢你，好幸福啊！我干杯。
講到呢度咧，我想知點解台灣可以喺推廣文創咁用心嘅同時，我係感覺唔到佢想賺我哋錢嘅咯。好喜歡這裡。點樣用咧呢張卡？你上佢哋官網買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將呢張卡寄到你屋企。去嗰間鋪頭度消費嘅時候咧，出示翻呢一張證之後，就可以扣咗入邊嗰個優惠折扣。咁其實用完之後都可以當好似八達通咁樣用，繼續搭車用。所以其實算係非常之好用，但係可惜冇乜人知啦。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咁樣平玩台中。中意呢條片嘅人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愛你哦！